虎乳汁是被誉为马来西亚国宝级的珍贵草药真菌，拥有超过400多年的药用历史。而将这块南洋的地底瑰宝发扬于世界的，正是号称虎乳汁之父的陈春生博士及他的幕后团队 Ligno 生物科技公司。陈春生博士自幼就在乡间长大，对于大自然里的各种生态即是亲近又感到好奇，促使了陈博士走向科学研究之路，更成为了大马农业研究发展局的首席研究员。在2002年的生物科技大会上，我国首相敦马哈迪医生在演讲中提及自己服用了虎乳汁而治愈困扰多年的咳嗽问题。这番由一名西医口中说出来的话，让当时在场的陈春生为之惊艳。我在2002年的时候所掌控的一个启发，当时候前首相提到说，他是用这个虎乳汁来医治他所犯上的这一个肺部的问题，或者是咳嗽的问题呢。我当时候给我的一个概念就是说，贵为一个首相本身是一个西医，然后他太太也是一个西医，他竟然在西药界里面找不到一个药物来医治，或者说来解决他所面对的这一个咳嗽的这一个问题，而就是马来西亚的这一个草药却能够弥补这一个空间，所以我从那个时候就开始相信，它这一个空间肯定虎乳汁有它站得住脚的一个点，一个空间。虎乳汁在治疗咳嗽、哮喘、过敏发炎及强身健体方面有着极高的药用价值，而马来族群及上年纪的华人对这个珍贵草药则更为熟悉。在早期的30-40年代，每个家里都似乎会有一个像石头一样硬邦邦的东西。虎乳汁在这方面，因为它有很好的抗发炎体，它就能够修复我们肺部的这一个发炎的细胞。一旦我们肺部的发炎细胞修复了，那我们的肺就会比较强。当我们的肺部比较强的时候，那我们吸收进去的空气就能够更多的氧气进入我们的血液。当我们的血液拥有更多的这一个氧气的时候，它肯定的能够促进我们身体里面的整个操作、新陈代谢等等，那我们身体自然而然就会比较强化。虎乳汁是我国热带雨林里独有的稀有真菌，虽然疗效绝佳，但因为野生品种实在太难找寻，甚至只能依靠长期居住山里的原住民，凭着机缘才有可能发现虎乳汁的踪迹。开始我们在研发的过程当中，我们以为说，我们只是想把它的这一些功能功效把它给找出来，却没想到当我们要进入研发的过程当中，却找不到虎乳汁的货源。我们才知道，原来虎乳汁在马来西亚非常非常的稀少。即使在森林里面能够掌控到的就是说能够找到的虎乳汁几乎少之又少。那其实我们面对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在找原料方面其实很少。那在科学研究来说，你没有足够的原料，你就没有办法做研究。所以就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觉得最重要的是你一定要想办法把这个东西培植出来。那当时这虎乳汁呢，其实很多人都不懂什么是虎乳汁，而且也没有任何的科学研究报道有关虎乳汁的研究报道，所以我们是从零来开始摸索它的生长形态需要什么样的一个环境需要什么样子的一个食物来培植它。我们就四处去找土族，我们甚至要求土族说带我们去森林里面找，然后他们说不可能。因为他说，即使我们跟他们在森林里面几天，他们也未必一定可以找得到虎乳汁，所以我们只是借着他们的一些力量，等他们找到了，他们打电话给我们，我们才去跟他们拿，然后我们就用着那一些样本来开始做一些我们的一些品种筛选这一些培植的一些研究。为了不让如此珍贵的虎乳汁消失于大自然，
陈博士与他的门生兼合作伙伴伍诗婷展开了长达6年与失败做斗争的虎乳汁培植研究工作。整个团队在没有任何相关研究记录和科学药用价值记载的情况之下，他们甚至把自己当成临床实验的对象。虎乳汁的功效呢是在茎核，就是下面的那一粒熟。那茎核里面是在泥土里面的，它不可能让你发现到它在哪里，因为它是藏在泥土里面的。只有当它长出柄和帽的时候，它才能够让你知道它是在哪里。那在长出柄和帽的时候，往往它就用掉了虎乳汁的这个熟里面的功效，就是说它的那个营养成分。我们培制就不一样在我们能够掌控的情况之下，培制出这一个虎乳汁。那么在这样的情况，我们可以掌控它在什么时候它是能够产生药效最高的地方。这是我们我们准备培养基培制虎乳汁的一个空间。所用的原料呢都是属于食品类的原料。那我们用的你可以看到，我们用的是米，还有一些谷粮豆类等等，这一些都是属于食品类的成分。那么培养出来的就能够达到安全的水准。这是我们的培制虎乳汁浸种的空间，主要是在无浸的状态。那我们通过这个环境，把虎乳汁的浸种放进去培养基里面，然后让它的繁殖，然后成长。那么再通过生物科技的这一种培制方式呢，那我们可以很容易的掌控整个培制生长的虎乳汁生长的情况。这一整个环境呢，主要是因为要确保培养基上面没有其他的杂菌跟它一起竞争生长。这一个呢就是虎乳汁的茎丝。丝状呢是虎乳汁的开始成长的阶段，然后过了一阵子，它就会长成比较老化的茎丝。然后一般上我们是用这一些茎丝放进去培养基，然后就会经过6个月的成长期，它就会长出了就是说是可以收割的虎乳汁。这一盒是已经可以收成的虎乳汁。那我打开来看看。经过无数次的考验，这个奋斗了7年的研究团队，终于成功研发出技术培植的人工虎乳汁，并于2009年成立了 Ligno 生物科技公司，拥有了虎乳汁培植技术的专利权。然而，毫无从商经验的研究人员要开始经营一家企业，绝非如想象中的简单。我把它号称为马来西亚虎乳灵芝之父，应该是不会有第二人，对吧？为什么？因为他这一生中，对不对？把所有的精力放在研发这个虎乳灵芝。那么从这样子的话，我就觉得这个我们就找对了，对不对？第一，对不对？产品那么好，而且这个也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国宝。第二，对不对？有一个那么热心的一个人，对吧？能够把这一辈子的这精力放在去研发那么好的一个东西，对不对？当然，对不对？除了是说把产品发扬光大以外，对，最主要的一方面，我们要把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技术 科技这一方面发扬光大。其实最大的一个推动力，我们的决定的要成立Ligno Biotech 的一个推动力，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真的是看到说，第一，虎乳汁真的是对这个市场上很多呼吸系统的人有很大的帮助。第二，我们经过了这个过程之后，我们才知道原来其实呼吸系统的问题，其实到目前为止也没有一个就是真正的药物可以很好的控制。基本上那一些病患需要以自己的方式去很好的去管理这一方面的问题。那我们觉得虎乳汁竟然可以做到这一方面的帮助的话，我们是真的应该是把这个东西带出去。然后第三呢，其实也是因为我们觉得这是我们马来西亚很独有的一个真菌类，所以我们常常说这是一个Cendawan Malaysia， 因为这是一个马来西亚很少有的，就是说华人也在用马来人也在用，土族也在用的一种药用真菌。那既然这是一个那么有马来西亚特色的一个草药，
我们更应该要把它带进市场，带进国际世界，让更多的人受惠，也让我们的就是马来西亚的一些草药可以更好的做一些发挥。一步一脚印，近年来 Ligno 生物科技的成就屡获肯定，不但获得了发明、革新和科技展 iTech 金牌奖，还荣获了大马纪录大全肯定为全球首家成功生产虎乳汁的企业，以及大马农业部有机与回教局清真产品的认证。 Ligno Biotech is one of the success stories. They are one of the success stories of a company where they have successfully bring R&D project into commercialization and into the international market. 作为大马发展前景优秀的生物科技公司， Ligno 不但在2012年荣获大马生物经济发展机构所颁发的 BioNexus 核心地位，更于2015年成功获选为大马中小企业生物科技发展 BioNex 计划的10大杰出企业之一。在市场推广上， Ligno 皆获得大马中小企业机构及生物经济发展机构的全力协助，推向成为世界级的生物科技企业。For example, Ligno, who is the manufacturer of tiger milk mushroom and supplements, we are working with them in a way that we want to expand their market. We will have to expand their market because at the moment they are more concentrated here. 在履行社会责任方面， Ligno 参与了由敦马哈迪医生所创办的生命前进基金会的慈善活动，并将部分利润拨款于第3发展中国家的学校作为奖学金，希望透过教育及技术转移，去让这些国家的人们获得更好的永续发展。Well, SME Corp in Malaysia assumes as the central coordinating agency to help SMEs to grow. Our primary role is to ensure that they are able to fulfill the demands of the market, not just international market, but also domestic market. So what we have today is that from 1 year working with Ligno, we saw that their sales have increased. So what we saw is that through the various intervention, developing Ligno in terms of their production, looking into their needs of certification, as well as also trying to help them to have a proper and structured marketing strategy, Ligno is now well on the way to become a world-class company. 陈春生博士与伍诗婷，一个专注于研究项目，一个则负责企业运作，师徒俩加上团队的合作无间，让稀有的虎乳汁发扬到全世界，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当然，对我们来说呢，虎乳汁我们把它带入市场，并不是一个终点，而其实是一个开始。我们始终相信虎乳汁的神奇不只是于这一些，所以我们还一致的跟很多研究单位做各方面的开发，然后希望能够真正的把它就是说它的成分或者是它带有功能的这一些成分给研发出来。那么通过这样的继续的研发，继续的去了解，我们也很希望的是说把虎乳汁的价值真正的给它带出来。Ligno 生物科技突破传统虎乳汁的食用方法，以现代药理和科学验证，让虎乳汁成为正规草药，并以耐心、决心和恒心克服科研路上的困难，务求让马来西亚的丰富资源为世界更多的人重拾健康。